听声音里面讲了声音发声的问题，第二个讲了语言。这语言讲的6个语言都是心神方面出现的问题，占语、正声、狂言、斗语、错语和言简。但言简正常的人也可以出现言简。那么我们这里些所讲的言简是在病中有痰蒙心神之类的时候出现的言简，所以都是心神的问题啊。第3个讲呼吸，听声音要注意呼吸的情况，呼吸要注意听听这呼吸的快慢。当然我们借助听诊器就可以听得到，是吧？平常我们是望诊看他的呼吸运动，胸式、腹式呼吸运动的起伏来看到呼吸。听诊的时候，借助听诊器的时候，听他是不是通畅、抽气，呼吸音是不是清晰，有没有杂音、挪音啊，这些情况。呼吸气抽，急去急余，呼吸很粗糙，呼啊吸啊都很大，去也去的很多，吸也吸的快，加快，这种情况的是实症。呼吸气微，到底在呼吸没有呼吸？望诊的时候胸腹部起伏不明显，另外用听诊器听的时候，那个呼吸音降低，取余、取气、进气、呼和吸都显得比较慢，这多半见于虚症，这是常规。作为辩证来说是常规。第一是病态的呼吸要注意这样一些问题，一个是喘，也叫做气喘，严格说就是一个喘，就是一个喘字。喘是讲的呼吸困难、急促、张口抬肩，病人感到呼吸困难甚至张口抬肩，张着口单坐这样在屈气，这就是喘。甚至鼻翼闪动，呼吸的时候鼻翼跟着一起一呼，鼻翼闪动，难以平额，所以躺下去更喘得厉害。为什么会出现喘的？与回脾神有关系。回主气，脾为生气之源，神主纳气，因此所与这3脏关系密切。心有病可不可以出现喘呢？是可以出现喘的心病呢，我们山东中医大学庄泽成老师就讲到，凡是心的病，不管心阳虚、心气虚、心血虚，都要加一个气喘在上面。当然心的病是可以出现气喘的，是不是一定要加上这个症状加上出来？那有的加了，有的没有加心阳虚痰浊水气凝心的时候，那气喘肯定明显。心血虚心阴虚，那就没有加心气喘。他凡是心的病都会出现气喘，回的病会出现气喘，心的病也会出现气喘。我们有的就加上去了。这里说的是回脾肾和去气、呼吸有关系。那么这种滑着急促，呼吸深长，气抽升高，呼去为快，这是实喘，就是突然病的时间不长，呼吸运动加快，急促，呼吸有深长，呼吸的就是说频率这个呼去和吸入的这个气体都很多，升高吸收，在这里方式在这里呼吸可以听得到，起码用听诊器在肺部听得到以后，我们人走进去都看到在出大气，都在这种情况，那是多半是为实喘。实喘，西医认为急气性，它属于急气性的呼吸困难，这种情况就可以出现什么问题呢？白喉、急喉风，它可以出现。白喉、急喉风，我们讲过，白喉是喉部有白膜、假膜覆盖白膜，那么急喉风是讲喉头急性的水肿、过敏性的水肿影响呼吸。那么由于它这个地方走射出了，就会出现吸不进去，
吸不进去。那么这个机器实喘是不一定就是机器性的困难呢，倒也不一定啊。西医它没有说这个实喘、虚喘，它不这样分，它只会吸气性的困难、呼吸困难，还有呼气性的呼吸困难。那么这种喉头受肿了，吸气体挤不进去的，那是它这种情况。就是机器性的，那么这种情况应该赶快请气管切开，或者是气管插管，是不是啊？气管插管帮助他来呼吸吸进去。如果是病是缓慢，我们中医辩证的时候啊，就变实和虚，呼吸缓慢，呼吸短浅，恢复量很小。吸没有吸好多气体进去，头当然也没吐好多气体出来，是不是啊？那一个挥霍量大，呼吸运动加快，挥霍量大，声音都可以听得到在那里粗糙。那么这个缓慢，但是又显得这个呼吸困难的，声音微吸低，那么这一种情况属于虚喘，觉得气不够用。哎呀，要深深的几口气才感到虚乎啊！稍微活动就出气更困难了，呼吸更困难了，这是虚喘。虚喘。西医有一种叫做呼气性的呼吸困难，就是实际上是肺功能丧失，肺的功能减弱了。那么肺功能减弱应该说是属于虚的问题，肺胀、肺心病。肺里面不能够容纳气体氢气，那么前面那个吸气性的呼吸困难是讲气体不能够经过喉咙，被堵住了，吸不进去。西医认为那是机器性的呼吸困难。那么这一种肺的功能减弱，肺被湿邪占领了，它不能够起到一个吸纳气体的作用，那它叫做呼气性的呼吸困难。那么这个呼吸性的呼吸困难，应该说我们长期的病啊，这个肺的病啊，呼吸功能减弱应该属于虚症。那么这个虚症是不是就是等于我们中医讲的虚喘就是呼气性吸气困难呢？那也不一定啊，不完全相等。实喘、肺都是讲的肺的病，喘是讲的呼吸困难，并不是呼吸被堵住了。所以喘实际上就是呼吸困难，病人自己觉得这个气体不够用啊，要放肆在这里呼吸啊，喘，这是喘。第一种。第二个是消，喘和消是两种不同的表现，可以结合在一起，但是是不同的表现。消是讲的呼吸急促失喘，喉间有哮鸣，主要是喉间有哮鸣，当然肺里面也听得到，用那个听诊器听了，呜在叫啊，在叫，喉头地方听得到，我们不用听诊器都听得到。那个哮喘的病人，哮病发作的时候，喉咙里面呢就哮。中医讲这种哮，各处形容它喉中欲有水鸡声。水鸡是什么？水鸡我们就是南方讲的青蛙，北方也有青蛙吧？就是讲的青蛙。那么这种喉中欲有水鸡声，就是这个喉咙里面呢有呜的在叫，有叫啊。这种声音，因此喘和哮它的表现，喘是讲气息呼吸困难，哮是讲的声音有一种异常的声音出现，这就是哮。为什么会有异常的声音呢？是痰饮内附，腹感外邪，腹感外邪就是为什么会哮啊？实际上就是这个气体通过这个有痰饮的地方，在这里震动，气体使这个痰饮出现震动。西医讲认为是气管在痉挛，处于痉挛状态。这么一种状态，里面又有痰饮，气使它得不通畅。因此就出现了这种声音。至于什么久居湿地啊、隔湿宣咸生冷啊，这都不是很确切的理由。
你们小病到底是什么原因引起来的？我看现在也不是很清楚。有那种地方就容易出现小病，比如说我们湖南有个浏阳，浏阳河那个浏阳，那个地方它就小病很多，有的小孩子2、3岁就出现小病，一直到几十岁，很容易发，一受寒感冒有发。闻到一点什么那个地方产霉啊，霉可能有人认为可能是霉，实际上它不产霉的地方它也那个，所以这个到底什么原因并不太清楚。古人认为什么湿咸呐、湿宣的太多啊，潮湿啊，只能从这么一些原因找，真正的原因可能还不太清楚。但是有一点，它里面是有痰饮内呼，这个是它的一个主要病机。喘。呼吸困难，它不一定有声音的异常，所以喘可以不见效，一般不见效。而小一般是鼻癌间喘，呼吸有痰饮内停，气管气道不离，这个气管支气管不通畅，气道不离，鼻癌当然就有呼吸困难，因此小鼻癌会兼喘，而喘呼吸困难，那呼吸困难的人不一定每个人都喉咙里面有水积声所以这个小但是有喘的话，但是一定要有小敏音这个特点。喘是以呼吸急抽、呼吸困难为主要表现。由于小又可以兼有喘的症状，因此翻译的时候古代有的就称为小喘。严格的说，小和喘是2种表现，小是一种特殊的疾病小病，喘是可能是其他的疾病出现的一种呼吸困难的表现。高热回部有比如说回热病，西医讲的回炎，肯定会有喘吧，呼吸困难。回功能不好了，回气虚衰，心肺气虚，中气不走，呼吸也困难，当然它也会喘也会喘。因此喘是一个症状，它是在很多病里面出现的一个症状。小是一个独立的疾病，它具有以喉间小敏有声这样一个特点。因此我们在国家标准许予在疾病诊断里面应该作为一个疾病的诊断。小是一个疾病，但是没有喘病。喘是哪一种疾病呢？很多病都可以出现喘，因此没有独立的喘病，只有一个小病。比如说我们回胀，它可以出现喘吧。回胀的特殊抽的表现就是喘是个很重要的表现。心衰的时候也可以出现喘回热病可以出现喘都可以出现。所以喘是一个症状，小是一个病，从概念上应当把它加以区别。第3个是胆气。什么叫做胆气？这一点我们在教材讨论的时候讨论的比较久。要不要胆气？什么叫做胆气？又还有气少，或者说就少气，少气不走以息，有少气又有喘。现在又来一个胆气，还要不要胆气？胆气的表现是什么？怎么样和喘和少气来相区别？讨论下来，大家觉得胆气是讲的直觉呼吸胆抽而不想接收，是自己觉得呼吸有困难，气胆不走以息的一种轻度呼吸困难。实际上就是比喘轻一点，比喘轻一点。你怎么知道它比喘轻一点呢？是讲的什么？这里强调直觉呼吸困难。自己感到有点出气不盈，自己的感觉，时喘而不抬肩，气结而不弹声，只有直觉症状，他觉体征不明显。强调的是这么一种情况，自己感到呼吸困难，出气不盈，但是他没有像那个喘的张口抬肩
或者是呼吸微弱，非常短呐、浅呐，那个喘的人，医生可以看得出来，他在喘。胆气也有呼吸困难，但是医生可能没有看不到，只有病人自己来，我怎么样？哎呀，觉得出气啊，呼吸有点困难，有点出气不赢，自己这么说，自己觉得有气胆，不想接受这种表现，因此它属于一种轻度的呼吸困难，实际上就是说比喘要轻一点，这是第三种。这个6版教材也写的比较模模糊糊啊，写到以后大家不知道怎么解释讲这个问题，最后大家就讨论是这么个结果。它有什么情况呢？虚症，因为喘有实和虚的区别，是不是啊？它比喘轻微一点，轻度的喘。虚症的话，它往往就兼有声音低微，声音低微。实症的话，兼有胸闷、腹胀等等的，那是属于实症。所以这个喘胆气啊，它是介于这个少气和喘之间的一种表现。这个少气今后如果说这个呼吸感到很微弱，接气不到，气少了，一严重一点，那就是少气了。喘胸闷感到有点呼吸困难，再严重一点，那就变成喘了。所以重则为喘。第四个是少气，就是细微，呼吸很微弱，很微弱。少气是讲的呼吸微弱而声音低，气少不周以息，言语无力，属于居虚劳神，虚劳虚症。最主要的虚，主要恐怕是心肺气虚啊，心肺虚了，少气不周以息，气太少了，讲话没有声音，少气难言，气胆难言。气胆呐和少气啊怎么区别？一般说少气比那个气胆严重一些，虚症的气胆要严重一些，那个实症的胆气又比那个喘要轻一点，是这么一个关系啊。这就是少气、胆气和喘这三者的关系啊。我们现在这样解释是不是合理恰当？怎么区别？因为如果说这个教材里面把胆气拿掉了，大家为什么说实际上这个胆气和少气喘之间呢它是介于中间的这么个状态。如果拿掉了的话，因为是大家一般都这样写，历来的书上都有胆气这个概念，我们讲文字的时候不讲这个胆气恐怕不好交代，所以还是要保留。要交代怎么样去解释这个问题，6版就解释来解释去好像不好解释。我们现在就明确，他是自觉的呼吸有点困难，但是他觉不明显，你没有看到他在这里张口抬肩呐，感到气息微弱，看不出来，是自己一种感觉。如果这种感觉实症的话，他还胆气严重一点，就变成喘了，实喘。外面看得到了。如果在这个虚症的这种胆气接气不上，自己觉得有点气少不周以息，那么严重的时候就变成少气了。因此它介于这么一种情况之间，就是直觉呼吸有点困难，他觉症状不明显。这个少气应该他觉也看得到啊，呼吸很微弱，他自己感到没有气，呼吸也微弱，那就是少气。喘，看到他的张口抬肩呐，感到闭止啊，甚至都感到很困难，那就是喘。因此喘和少气的他觉症状明显一些。第二个讲呼吸听诊呼吸音的异常，这是新加的内容。为什么把这些内容加上来？就是在编教材的时候啊，国门教材主编在那开的时候，我们长春中医学院的应继学老师、应继学教授就讲，中医听诊器，中医早就也有，古代叫做听诊目
并不完全是西医。当然，用个新手的这个接头啊，用橡皮来传导，橡皮管传导，这是西医那个的。中医国粹直接就是一个木头听，它是中医国粹有一种听诊木，听的这种木啊，听声音的这种木头接在耳朵上，那么这个声音。听声音、听呼吸音这些东西都能够为中医辩证，为什么我们中医诊断就不能用啊？是可以用，因此大家也就写上了一点，但是又不能写得太多，一写得太多了，那么西医诊断学它还要讲的，我们这里讲一些基本的知识。这个听诊的呼吸音一般是要借助听诊器来进行听。要听什么呢？要请我们同学有这么一点概念，就是怎么样为中医辩证服务。呼吸音有回泡呼吸音和支气管呼吸音两种。回泡呼吸音是在回里面，支气管呼吸音是在气管的地方。因此，什么是回泡呼吸音？听上去就好像这个微微的风在吹动一样的。有这么一种轻轻的声音，呼的这么一种声音，好像在刮风，风刮得不猛烈。因为听诊器在回里面一听就可以听得到。回的大部分其实因为每个回都有回泡嘛，是回的回泡，出现的这种声音。这种声音我们中医也可以听一听，目的在什么？为辩证服务。怎么样的服务？就是呼吸音增强，这个呼的声音呢很强很粗糙，说明什么问题啊？我们前面讲喘呐什么的啊，都喘呐，胸这个张口抬肩呐，呼吸困难，呼吸咳嗽是实症热症。那我现在用个听诊器帮助我们听，而不是凭着呼吸粗糙，声抽气壮。这个呼吸音的很粗糙，那我用听诊器帮助去听一下，听到这个声音确实很粗糙，增强了，那是血热破会，呼吸功能增强的一种表现加快的一种表现。如果是一侧或者某一个局部增强，那就是这一侧或者某一个局部有了病变，这个地方的呼吸特别明显，其他的部位呼吸不太明显，没有那么强，那就是这个增强了的这个部位有问题，这个局部可能有血热精细在这个地方。如果呼吸减弱，呼和吸那个回泡没有什么虚张收缩，呼吸不太明显，因此呼吸音减弱。为什么会出现呼吸音减弱的呢？那我们来辩证诊病的时候要考虑的问题，减弱那可能是这个地方功能减退回气亏虚这是常见的吧。还有一种，因为这个地方有了邪气、痰饮、淤血、肿瘤等等这些东西停留在这个回泡，整个这个回都被痰瘀这些东西走塞住了，痰饮、淤血走塞住了的话，回泡同样没有功能，因此这个局部有痰饮停留这个地方，它的呼吸音也会减弱，所以减弱的那个局部可能就是病变的所在，我们听呼吸音帮助我们了解这么一些内容。第二个，支气管的呼吸音，支气管的呼吸音是在什么呢？在气管的周围明显，它的表现像张口呼吸时发出的这种张口呼吸这种哈的声音这个在气管的周围可以听得到，用听诊器一听就听到了。同样我们也是了解它的是不是有增强或减弱的情况回部其他的地方可以，如果听到很明显的这种声音，它应该是在气管这个地方才出现那个回泡呼吸是回泡随着呼吸收缩，它的功能收或收的一种表现，因此声音比较低。这个支
支气管呼吸是这个气体要经过这个管道里面拉风箱一样的话，这个气体在这个管道气管里面进去，气体在这里流动产生的一种表现。如果是在其他的部位听到了这种哈的声音比较高的声音，那可能是有病变。什么病变？中医也可能认为是热、痰浊、回痈、回脑、肿瘤等等，这些情况都可以听得到。特别像什么形成空洞的时候，那空洞啊，我们讲这个为什么支气管呼吸音在气管的周围，它是在气管里面跑动的时候，我们在外面听到的一种声音。这个地方形成个空洞了，那里面的气体传导增强，也可以出现这种声音。有水，它也可以引起这种声音，水的传导，通过传导，可以引起这种声音，可以增强。这是两种呼吸音呢，主要是看看它的回的功能是增强还是减弱，回气是虚弱还是有邪气停留。从这个呼吸音的强弱，支气管呼吸音的回泡的呼吸音的强弱，支气管呼吸音的强弱来判断虚实有没有邪气停留在肺，考这个问题。第三个是挪音。听呼吸音里面呢，听呼吸的时候啊，看看里面有没有异常的声音。挪音是讲呼吸音以外的附加的一种声音。正常的呼吸音可以听得到这个声音，除了这个声音以外，还可以听到另外的声音，夹杂了一个另外的声音，那叫做挪音。挪音又分为两种，一种实心挪音，一种是干性挪音，是吧？实心挪音又叫做水泡音。水泡音就像小孩玩的时候，用一个走管子把这个在水里面推气，一推气就咕噜咕噜咕噜，出现的这种声音，咕噜咕噜咕噜，水泡的声音。这个水泡的声音又分为抽实心挪音和细实心挪音。为什么会有水泡音？正常的只有呼吸。随着呼吸运动的时候，有可以传到听到的呼吸气体在里面流动回泡在这里虚收产生的声音正常的。那么现在听到了这个水泡音，这里面就肯定有水。那中医讲的水是什么东西啊？就是痰饮，痰饮的问题。抽和细这是病情的轻重的问题，肯定不管你抽也好，气也好，都是有痰饮、痰湿停留在里面，才会产生一个水泡音。它是吹这个水泡泡的样的响的声音嘛，里面有痰饮痰饮，也可能是痰饮，也可能是邪热、痰热，那都可能的，可能的。这个抽实心挪音呢，可以见于重度昏迷、喉中痰鸣。喉中有痰鸣，当然在回上面听起来就有挪音了，并且很抽糙的挪音了。小喘的病人肯定，小的病人含饮内停是基本病机吧，因此小的病人也肯定有实心挪音，说明有痰饮。我们耳朵听的时候听得不太准，用节奏听诊器听得更准一些。耳朵还没有听到喉中痰鸣，那么我在接受听诊器已经听到了有痰鸣，有水泡音，有实心挪音，抽实心挪音，那不是更准一些吗？主要目的是这样说明里面有痰饮。干性挪音，干性挪音就是有音乐性的挪音，像吹笛子一样，呜呜，或者是金属的这种声音较长的音乐性的一种呼加音。你平常的呼吸这个声音循证，那么这出现了一种像音乐笛子甚至像打锣一样的这种声音，声调比较高，尖脆的，像这种是什么问题呢？其他目的这种表现就是气管处于痉挛收缩，
这个气体通过的时候不通畅，可能是有痰饮，也可能是淤血，也可能是肿瘤等等，邪热或者寒邪气凝，导致气管痉挛狭窄，这么一种状态，反正气体通过不顺利了，出现这种声音。所以我们讲小病的病人呢，他既可以表现为湿性络音，也可以有干性络音，既有湿性络音又有干性络音。为什么？小病它的病理特点就是痰饮内糊，气道不离，气道不通畅了，气道不离就有可能产生干性络音，痰饮内糊就可能出现水泡音、湿性络音。这些是为了帮助我们增强听诊，借助这个听诊器来听到病变的声音。呼吸讲这么3种情况啊。第4个咳嗽，咳嗽什么叫咳嗽啊？反正大家都知道，咳出来这么一种声音，从喉咙里面发出来这么一种声音，气体冲出来。这个咳嗽过去啊，什么叫咳，什么叫嗽？古人有这个区分，有声无痰叫做咳，实际上就是讲的干咳，是吧？这个古人叫做咳。有痰无声，就是说吐出来就是痰，他并没有咳了半天吐个痰，一数就是这样的呼一下，他就痰就吐出来了。这没有咳嗽的动作，没有咳嗽的声音而吐出痰的，古人叫做嗽。把又有咳又有吐痰的叫做咳嗽，古人是这样分。实际上我们现在没有这么严格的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咳是一种重点，应该是讲声音而言的，它吐不吐痰那是另外一个症状。所以吐痰不吐痰，我们现在就没有说是熟，没有说是熟痰，就是咳痰、卡痰、吐痰，没有叫熟痰。所以这个现在一般呢没有这样的区分了。咳嗽就是讲的有这种从肺里面发出来这种咳咳的声音，就叫做咳嗽，没有说熟就是吐痰，咳就是有声音，不是这样区分的。咳嗽古人认为是咳不离乎肺，不离乎肺。张景岳讲咳不离肺，他根据什么呢？说问咳呢里面讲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都非也。非都非也，也就是说肺有病的时候一般都有咳嗽，但是除了肺有病引起咳嗽以外，其他的脏腑也可以引起咳嗽，非都非也。那么根据这个咳嗽，当然这样咳就是讲的咳，有的时候是把这个吐痰连在一起了，因此我们就根据这个咳嗽和兼有痰有没有痰的情况，有这么几种：咳声重浊紧闷。起先我们讲过一个声重，发出来这个声音呢，重浊像鱼从瓮中取，咳的声音呢，好像从这个坛子里面嗡的发出来的这种声音。咳的声音重浊，胸部有紧闷的感觉，这样一种多半是实症。由于痰饮，这里写的是痰湿啊，可能是痰湿痰饮体于肺所导致的。如果咳嗽轻轻低微，声音不高，声音比较清楚，我说咳的声音呢很沉重，但里面有湿邪痰饮。这个咳嗽声音很清脆，声音又不太高，多半是肺气虚损、肺气不周了的表现。咳声不扬，扬不扬这都不一定啊。兼有黄痰，那是属于热邪所导致的，有痰热内温。肯定这不大光这是一个热啊，又有痰又有热，痰热内温。如果咳声有痰，痰花一卡的，我们说哪一种痰？痰色薄，容易一卡就卡出来了。痰花一卡的，那是湿痰，是不是啊？因此这就是痰湿走回，不管
你是又咳嗽又有吐痰，那就肯定都有痰。现在是痰变成黄色了，一般来说呼吸可能也有困难啦，色红苔黄腻，那肯定是热痰；苔白痰白，那肯定是寒痰湿痰。干咳无痰或者少痰，属于潮血犯肺或者肺阴亏虚，这个很容易理解。干燥没有津液，因此只有咳嗽的声音。这种潮血犯了，肺阴不足了，肺得不到濡养滋润，当然它出现咳嗽，稍微受点刺激就出现咳嗽。肺郁中闯这个鸣，稍微受点刺激就引起咳嗽，但是它里面没有痰，因此干咳无痰或者少痰。有两种特殊的病，它的咳嗽的声音有离场，一种是咳嗽啊，连收性的痉挛性的咳嗽，一咳几十声，咳几十声才放个进来，这咳到的小孩脸色红啊，血管都怒张啊，都波动啊，脸色红啊，就好像喘不过气来了。咳几十声，接连不断的咳，那个大人很担心了，这小孩会渴死啊，会去悲剧啊。你这么连收咳的时候，他没办法呼吸，这不下就会死掉吗？并且咳完了以后，还有一个特殊表现，就是咳完以后，像那个公鸡打鸣一样的打鸣了，叫了，它会有那个气体那么回收那么一声。咳与鸡鸣一样的回声，最后啊，咳后有鸡鸣一样的回声，恍惚划着，就说一天划了那么几次，10多次、20次，一咳就咳几十声，连收性的、痉挛性的，咳完以后有这种鸡鸣，叫做白日咳、邓咳，也叫做漏枝咳。漏枝，什么是漏枝啊？捉鱼的那个鸟，这个鸟它就潜到水里面去啊，一下潜到水里面去，把那个鱼的鳃呀，它可以把它夹坏以后，那鱼就不能够呼吸游泳了，是吧？它把那个鱼就钓上来了。所以那个打鱼的渔民，船头就有一只漏枝，漏枝可能也有这种声音了，所以叫做漏枝咳、白日咳，中医叫做登咳，一蹬一次划着几十声，接连不断，所以叫做登咳。还有一种咳与喘回，咳的声音呢，喉咙像狗这样叫一样，实际上可能要像狼嚎啊，这狼啊晚上那叫，是这个咳嗽的时候又像喘回这样的声音，就是声音是嘶哑的，呼吸困难，像喘回的咳嗽，像那个狗一样那你叫嘶哑的声音咳出来，这是白喉的一种表现。当然是不是白喉，是不是像喘回那个声音，你说这就是喘回，那个咳嗽不像喘回，像喘回，是不是喘回，是不是白喉？那当然更重要的要看看喉咙有什么表现吧，有没有发烧那些表现。这是两种特殊的一种咳嗽声音呢，要我们讲一讲啊。休息一下。